美国大选看起来好像结果出来了，但由于特朗普一直不承认败选，导致拜登在法律上仍然不是美国下一任总统，而特朗普还在寻求翻盘的机会。在这样的背景下，有不少人问了这样的问题：为了连任，特朗普是不是有可能发起对伊朗的军事打击？声称美国已经为了打击伊朗做好了准备。在这里，我想负责任地和大家说，特朗普为连任军事打击伊朗，那是不太可能发生的事情。特朗普不可能做这样的选择，现实中也不具备这样的选择条件。之所以这么说，有四个理由。一，战争不是一句话或一个命令。很多人把战争想得很简单，战争可不是一句话的事，也不是谁下了命令就可以开始的事。战争是需要充足理由和充分准备的，哪怕是美国为首的北约在2011年打击军事上的小国利比亚，那也是经过了准备和充分考量的。而且北约军事打击利比亚还不是以占领为目的，只是为了推翻卡扎菲政府。2001年美国借口试图占领阿富汗，深深准备了近三个月才开打，所以任何国家任何人都不可能轻言开战，哪怕像美国军事上如此强大，要对他国发动战争，那也是需要做好充足准备。更何况战争是政治的延伸，战争一定有其政治目的，除了因为政治紧张意外爆发的战争外，一般情况下战争都是有规划的，根据政治目标要投入多少，战争达到什么程度，那都是事前做好充分的推演才会开始，否则战争又该如何的收场呢？因此战争的命令不是谁都可以随便下的，哪怕是美国总统，而且伊朗并非普通国家，是一个拥有8000多万人口的地区强国，伊朗还有较强的军事能力和工业能力，国土面积更是高达164.5万平方公里，这样的国家谁会轻易的和他打仗？得投入多少资源才能够打一场对这样的国家全面胜利？更何况美国并非欧亚国家，相对于欧亚大陆，美国是域外国家，这个补给成本对美军来说太高了。对阿富汗发动战争，美国需要准备3个月，对伊拉克发动战争，美国制裁了10年，要想彻底的占领伊朗，美国得准备多少年？如果不是占领，只是空袭教训一下，那又有什么政治用处？所以发动对伊朗的战争谈何容易？考虑到美国做事没有下限，对伊朗的高官搞个斩首倒是有足够的能力，但要发动对伊朗的战争，在我看来，那不是美国总统可以轻易能够下的决策。政治目标也不明确，如果只是小打，伊朗可不是叙利亚，那是有军事反击能力的，这样对于美国又有什么好处和意义呢？伊朗给美国在中东的军事基地打几颗导弹，美国的损失也不小。二，战争并不能够让特朗普获得连任。不少人认为特朗普会打伊朗，是因为打仗能够让特朗普变成战时总统，从而自动的变成战时总统而不必连任。这个假设实际上并不存在，因为现在不是二战时期，战争并不能够威胁到美国本土。就是美国和伊朗大打出手，真的打得不可开交，那也是在中东打的局部战争，和美国总统的换届又有什么关系？美国总统该怎么换届还是怎么换届，特朗普不可能通过军事打击伊朗来获得连任，相比发动战争来为自己谋得连任，特朗普远不如在美国选举制度上找漏洞。所以现在他紧咬着民主党选举舞弊，试图通过重新计票和法律手段来实行翻盘。对特朗普来说，现在唯一翻盘的机会就是抓住选举舞弊的证据来大做文章。如果没有系列的证据证明选举中出现大规模的舞弊，如果不能够通过重新计票来实现反转，特朗普不太可能再实现连任。
事实上，特朗普已经开始在为自己找后路了。他刚刚暗示将在四年后再次参加大选，这其实是他继续的保持民间支持热度的办法，也是他想借此度过危机的办法。毕竟，他要想在下台后保证自己的安全是需要花点心思的。民主党有很多人想把他送进监狱，支持他的选民就是他与这些人对抗的筹码。战争并不能够让特朗普获得连任，他已经在思考后路，这条后路不是战争，而是如何的规避自己的政治风险。三，以色列不会把自己绑在特朗普的战车上。我们要明白，以色列能够在中东立足，军事上和政治上靠美国，这是肯定的。但以色列从来没有完全的绑在美国的战车上，与俄罗斯、中国一直保持友好关系，已经说明了这一点。以色列都不把自己完全的捆在美国的战车上，他会把自己捆在特朗普私人的战车上吗？这是不可能的。如果大家注意，会发现以色列总理很早就对拜登表示祝贺了，这其实已经表明了以色列的态度。他又怎么可能为了特朗普连任去发起对伊朗的战争呢？以色列是想打击伊朗，但那是想遏制伊朗在中东扩张步伐，是想压制伊朗的国家影响力，不是要和伊朗持平。何况以色列的国家太小了，又并非和伊朗接壤，双方并未到你死我活的地步。以色列的终极目的就是借助美国把伊朗的政治扩张进程打断，从而保证自己的安全，仅此而已。所以美国和以色列的策划准备军事打击伊朗，那不过是好事者一厢情愿的臆测而已。犹太人不可能蠢到那种程度。是特朗普是个奸商，不是战争狂。我们知道特朗普做事无底线，不要脸，但特朗普真的不是战争狂人。如果仔细观察，你会发现美国的总统几乎任内都会打一仗，但特朗普看起来非常好斗，却没有发起战争，仅仅是对叙利亚打过了几十枚导弹吓唬人而已。甚至伊朗把美国的大型无人机打下来，特朗普都冷了。他只是个奸商总统，他兴奋的是交易的艺术。特朗普是要实现自己的利益最大化，而不是要打仗搞领土甚至影响力扩张。他甚至觉得给世界组织缴费费是浪费钱，联合国人权理事会他也退了，还威胁要退出世贸组织。所以不要简单的认为特朗普很喜欢战争，他对花钱打仗这事一直是保守的，他更愿意别人打仗他卖武器。那么打伊朗能够给他带来足够的交易价值吗？反而会被大国找到挖美国墙角的机会，所以他不可能选择用侵略伊朗的方式去为自己的连任找理由，而且那种理由也没有足够的政治支撑，不可能成为其连任的理由。特朗普不可能去为了连任对伊朗发动战争，尤其是在美国大选已经出了结果的情况下。客观上说，如果是大选之前，特朗普倒是有通过军事冒险来展示强硬，从而获得更多支持的选项。但最终在大选之前他也没有做这样的选择，大选前都没有做冒险选择，大选结果都出来了，他又怎么可能做这样没有价值的选择呢？